杞人忧天。生活中有很多人常常会杞人忧天，总是无端的担忧这担忧那，庸人自扰是为难自己，让自己每天神经紧绷忧心忡忡，只会使自己身心俱疲。生活里总会有变数，总会有风雨，任谁都无法提前预知一切，所以让自己焦虑烦恼，不如让自己释怀轻松地过每一天，顺其自然，淡定坦然地面对一切，不要让担忧禁锢你的身体，束缚你的内心，放下束缚，淡然处之，自在喜乐过好每一天。